最后我们刚刚讲的第一个话题，就是我们刚刚第一个话题讲到了美国的这个整体的零售线下零售在恢复，在逐步的增长回到在疫情之前的这些情况，但同时我们也看到了整体的这个物流配送因为这个疫情的问题影响了这个物流配送的这个效率，以及我们整体全球的这个物流的这个配送的一个体系，其实到目前为止还是没办法去解决的。也看到了整体的美国的这个永久性失业人群的这个数字在不断的增长。那我们再来看第二条新闻，第二条新闻就是现在最近这一年多两年时间风头正盛的沃尔玛，那确定这个那些口水文媒体最喜欢确定，美国版线下双十一取消，中国卖家狂欢。美国第二大电商平台沃尔玛宣布感恩节的黑五促销取消了。原因是什么呢？原因就是因为病毒，因为这个所有的这个疫情的问题。那这个呢，其实对于我们中国跨境出口电商卖家来说，尤其是你本身已经通过这个前期的摸索，在沃尔玛已经建立了一定的自己的运营基础的这个朋友来说，这绝对是一个好事。为什么呢？因为沃尔玛在目前来说，虽然还没有最终的统计数据啊。但是从我们行业所反馈回来的信息，从行业反馈来的这种声音，从各个渠道流出来的数据，我们可以去说现在的沃尔玛已然是在美国电商平台里面排第二的。从某种程度上 ,eBay 的朋友们可能有点慌了。因为整体 eBay 最近这半年时间花了很多精力去在清理一些平台上面的一些违规的，包括这个假仓的问题，包括等等等等的问题。那包括他们跟 PayPal的这个联姻终于到期了这个eBay 要自己做自己的支付了，那包括这个亚马逊也在做自己支付。那沃尔玛最近这一两年时间的确的它整个成长并变得非常的快，我们叫进击的沃尔玛。那大家可能还记得在六月份他们刚刚跟 Shopify 做了一个合作做的这个自建站导流，就是你在Shopify 上面用它的这些工具，你就可以直接在沃尔玛上进行购买。那其实这个呢，对于这个Shopify 来说当然是最好的，对吧？因为它是个工具，它只是个工具这里再强调一点独立站不等同于 Shopify 只是一个工具这里工具有很多种，有我们中国的这个 Shopline， 对吧？还有大大小小的各种其他的这种工具有自建站的工具，有这种类似 Shopify 的这种SaaS 化的这种建站工具，还有更多更多的工具，所以独立站不等同于 Shopify， 这一点大家搞明白然后再一个是什么呢他们这沃尔玛在过去很长时间跟这个京东的这个联姻其实在最近这半年时间还是产生了不少的这个成果的，包括我们可能在不同的情况下都听说过了最低的这个 buy 360 buy 又在美国复活了复苏了不应该叫复苏，不应该复活，就是又活跃起来了。活跃起来是什么呢？他们现在开始通过这个跟沃尔玛的这个合作，直接在沃尔玛上面去销售这个京东上面的这些优秀的电子产品。那去年在九月份我在美国洛杉矶，我们在做采访做美国专辑的时候呢，我们也碰到了一些这样美国的这个京东的一些朋友，也跟我去讲起他们的一个计划，大概意思就是差不多是跟这个亚马逊的这个 VC 的类似，但是比 VC 更紧密一点，因为毕竟京东是让沃尔玛投资了嘛，对吧？所以在这个事情上他们本身是有一定的这个更高维度的这种合作的在里面。那同时呢，沃尔玛也需要 JD.com 上面所提供的这种大量的优质价美物联的这种我们叫 vendor 对供应商就不仅仅是像我们现在一般只要做第三方卖家的这种叫我们叫店家，对它这种呢其实更多是一个内部的一个通路渠道。那还有是什么呢？还有就是前两天我们刚刚看到在我们这看到一个新闻分析的，就是互联网的老司机雅虎现在跟沃尔玛做一个什么合作呢？直接用邮件就可以进邮箱就可以进行购物了。大概意思就是因为美国人欧洲人有习惯就像我现在也会有这样一个习惯，就是他们喜欢用邮箱的订阅各种各样的一个信息， subscribe 的各种各样的信息，他会通过邮件来提醒你，会通过短信各种微信不用叫微信，就反正通过 subscribe 订阅的方式来提醒你。那邮件的这个事情呢，其实在雅虎你像这算整一个互联网里面元老级的这种企业了，是吧？从2000年前后的 .com 时代到现在，对吧？这雅虎现在还剩下没多少东西了陆陆续续都被败家败完了，倒是那个每年那个所谓的雅虎的那个女士
每互联网女王每年出来都讲一讲什么东西，然后大家哦好厉害好厉害好厉害、我也会偶尔去看，但是我也不我以前我会说哦好厉害好厉害好厉害，现在我会带着批判的角度去看这些职业经理人，或者说已经演变成为一个投资人他所放出来的信息为什么呢？从这个角度来看沃尔玛的的确确他在这个动作其实会影响到一个整一个美国零售的一个格局，因为在整一个黑五，我们大家知道的黑五就是感恩节10月26号黑五，就感恩节第二天的这个中国版的双十一线下版，是一个对中国卖家来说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节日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狂欢。那同时在整一个沃尔玛，无论是它的大件也好在线的日杂货也好家具家居也好，它其实成长非常高，而且很重要一点就是它整一个单店的产出，从我们所摸到的信息就是沃尔玛的模式跟亚马逊的模式还是有一点点不一样，然后因为毕竟它是一个新的在快速成长的平台，相对亚马逊来说已经相对成熟了在这个时候呢，沃尔玛的整个单店单账号产出其实是比亚马逊更高的在这个事情上，沃尔玛它接下来取消了这个线下的这个双十一以后，那自然而然的就意味着它在线上要说去做更多的布局。那结果我们在第一条里面提到的问题就是沃尔玛在做这样一个线下取消以后又做线上了那对于卖家来说这是喜忧参半，怎么办我觉得这个里面呢还是要各按各体的，每个人的想法每个人的所能准备的东西都是不一样的，因为11月26号无论是我们现在备货还是去你现在去开沃尔玛账号基本上不可能的，你买账号6-7万吧现在虚说讲到这个买账号就讲点题外话，有人说这个买账号是智商税我们是批判的看这个问题，如果你本身是不打算在美国去做合规，不打算在中国去做合规，那对于你来说你去买一个账号花个5万、6万、7万、8万搞个3-5个月把钱挣回来了，后面不就是你挣的钱了吗？那你也节约了这个去申请入住的漫漫的流程。有人说哎呀那个什么什么支付公司那个什么什么什么支付公司不是有那个入住通道吗？那去弄啊，那你看看有多少千军万马在挤那个桥，而且支付公司又不负责审批，支付公司没有任何权限，他只是把这个信息推送过去而已，支付公司只是给到一些参考的信息给到平台说哎，这家他们的产品他们的流水可能适合你们你们去看看，最终是否入驻也不是支付公司搞定的。所以所谓的买账号智商税我认为是两看吧这个有人喜欢有人不喜欢，不喜欢是什么？因为账号不是真实，不是你自己控制的，那一旦出现了这种没有售后的问题或资金的问题或者是大额的这种钱财的问题，那就祝你好运了。好，这是我们今天的第二个话题，关于沃尔玛晋级的沃尔玛，美国第二大平台沃尔玛宣布感恩节取消黑五现象。